号外崔永元下周一再次公布华谊兄弟偷逃税资料。网易财经7月6日讯，前央视主持人崔永元近日在微博上发声称，下周一出手将再次公布华谊兄弟逃税违规相关资料，请股民注意。崔永元此前因不满手机二开拍，在微博发声炮轰并牵出影视圈存在签订阴阳合同逃税漏税潜规则，此事在影视圈掀起风浪，引起监管部门高度重视。作为手机二出品方，华谊兄弟在崔永元炮轰事件中首当其冲，遭遇舆论质疑。华谊兄弟董事长王中军公开表态，华谊兄弟一直遵守上市公司法律法规，与合作演员签署的合同均合法合规，并依法及时缴纳相关税费。王中军同时对税务局进驻华谊兄弟审查合同传闻予以否认，称此消息纯属捏造。今年6月14日，华谊兄弟发布声明称，针对网上部分自媒体散布的华谊兄弟偷税漏税、税务部门进驻华谊兄弟进行税务稽查等谣言，启动法律程序，依法追究造谣者的法律责任。针对影视圈存在的薪酬和税收问题，监管部门公开表态。中宣布文化和旅游部、国家税务总局等部门联合印发通知，要求加强对影视行业天价片酬、阴阳合同、偷逃税等问题的治理，控制不合理片酬，推进依法纳税，促进影视业健康发展。